这台全自动发动机油表观粘度测定仪适用于测试发动机油的低温动力粘度值。该设备采用软件智能控制技术，自动锁止电流开关，彻底解决传统机械旋钮锁止的不稳定。采用智能操作系统，仪器全程自动化完成一系列操作，一体式的结构、检测、清洗均在主机里面一次完成，无需外接任何装置。仪器采用当代先进技术集机械、光学电子和计算机技术于一体。